先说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啊，这颗头第一眼看感觉和之前的 A4 7.0 在模具上很相似，但仔细对比会发现其实局部还是有细微的差别。脸颊颧骨下面 7.0 要饱满一点，这次头雕的脸则有一点点凹陷，侧面看区别就比较明显。本款鼻头和下巴的轮廓要高要长一些，这不是涂装原因，用手去摸也能稍微有点感觉，这点倒是比较还原。在独立电影里啊，寡姐确实是苍老了很多。把这3款胶发寡姐头放在一起，大家感受一下，细看3款脸的大小是一样的，只是因为披肩胶发上身以后啊，显得头稍微有点大。如果对比电影截图啊，里面寡姐的头也不算小，所以这种效果其实也还好。有个把玩细节啊，如果头和脖子前倾角度过大，那么正面看头啊就会显得很大。把脖子和头部调直了，这样头部大小看着会舒服点。来特写看这3款的皮肤涂装，最新2款在细节和质感上要稍微比之前的 A4 更立体一点，量产能达到这种程度，我是比较满意的。头发的颜色是跟着电影设定走的，至于哪种发色更漂亮，那就看大家自己的喜好了。来看一下披肩胶发上身后头部的可动情况，这是前后左右的幅度，也算正常。因为胶发的弹性韧性不错，所以头部左右平转幅度还可以达到90度。这可动效果出乎了我的意料，还挺不错的。本款素体对比 A4 7.0 也是新规升级，首先是肩膀稍微宽平一些，胸围胸部比 7.0 大了不少，之前不太舒服的大宽胯部也优化改进了。新款战衣材料升级，可动性对比 A4 也有大幅度的提升，可以具体看一下对比。因为与黑色 9.0 的素体是共用的，所以它俩在体型上没有区别。2款黑白产品上身装备中战术背包、腰带的一部分、枪套还有脚部靴子是同模共用件，我都给大家具体标注出来了。其余战衣部分是各自新规，材质结构区别很大。嗨，大家好，本期为大家录测的是 Hot Toys 黑寡妇独立电影中寡姐的雪地战衣版。如果按照官方预定的时间前后顺序本款应该是排在 A4 寡姐 7.0 之后的 8.0 版本。10年漫威宇宙，这是寡姐第一款深色系以外的战衣造型。这款造型出现在电影雪山劫狱和后来家庭肥皂剧的片段中，当时河马也是眼前一亮，出货后第一时间拿到实物。那咱们就马上一起拆盒瞅瞅 HT 这款亮眼的白色雪地战衣版寡姐 8.0 量产素质到底如何。称一下商品全新未拆的重量，给大家邮寄邮费做个参考。外盒一层塑料袋，底部是一个胶条，盒子就是普通1:6包装大小，量出尺寸做个参考。整体色调是配合雪地服主题做成了白色。封套上透明塑料片的区域正好是代表黑寡妇图腾的沙漏形状。内盒正面是寡姐白色雪地服的彩绘剧照，背后用的是一张预定官图。内盒正面是翻盖设计，掀开是一个透明大开窗。这部电影目前出货的3款产品也都统一保持了这种风格的包装结构，上下底部都有圆形标贴。内部就一层内托，主体和所有配件都在这一层里。看一下主体全新未拆的内包状态，给交易全新的玩家做个参考。把产品主体和所有配件平铺出来看一下，称一下主体重量220克左右，对比其余2款重量还是雪地重一点，可能是因为披肩胶发压秤的原因。3款主体的身高都是28厘米左右，没太大区别。先看真人头雕，还原度还是比较主观的问题需要大家自己对比剧照去判断感受。特写细看头雕，涂装没啥问题，从 7.0 开始尤其是眼睛区域都挺传神的。脸部表面也做了细微的磨砂仿皮肤涂装，上面的小黑斑也稍微交代了下，耳朵上的耳环装饰也算尽力了。发丝的刻画中规中矩，头发颜色随着发型走势的深浅交错，处理的还行。关于长发女兵人到底是胶发好还是直发好，连我自己都很纠结，只能说动手能力稍弱的普通玩家偏向于适合胶发，有点手艺能把控造型的玩家可能更适合直发。头发采用的是软硬胶结合的方式，靠近头顶的头发是硬胶，波浪披肩下来的部分是软胶，手感很软，弯曲的弹性幅度也还 OK。 这次头发的背面和表面一样了，都做了发丝刻画，比之前雷神的大平胶面要有诚意很多。
头雕和身体是插拔头连接，插拔的手感挺舒服的，松紧比较适中。3款胶发寡姐头雕和身体接口是一样的，可以比较完美的互换，大家感受一下。再看身体战衣部分，这次白色战衣还是 HT 比较成熟的弹力布打底加外层滴胶的制作工艺，手感比 A4 更软，更有弹性和韧性。从外翻的衣领就能看出内衬弹力布的情况。上身素体内部是垫了造型软胶来表现寡姐的身材，胸部、腰部、臀部摸起来手感都是软的。对比电影截图感觉 HT 做的比寡姐实际身材还要好那么一点，确实是岁月不饶人这套雪地服也是连体结构。来特写看战衣表面用滴胶技术还原了点状纹理，全身左右对称的装饰结构线条都是胶质的立体凹凸效果，立体线条旁边都有发挥做旧的颜色过渡。胸口的拉锁是假的，是用胶件做的小造型。这里大腿内部和裆部走线是机器缝线，效果不错，但背后因为需要人工最后缝线收口，所以缝合效果不如机器，这个暂时无解。背后的战术背包是黑色软胶带穿戴在身体上的，带子没有卡扣，这背包是脱不下来的。看一下背包细节，硬塑料材质，左右的红色线条不是涂装的，细看是红色透明塑料材质，这个做的挺细。塑料肩胛的材料也有弹性，不算脆，表面涂装做了磨损旧化的效果。小红色块的材质也是单独贴的透明塑料件，肩胛是用2条弹力布带子固定的，上面那根是直接和战衣缝合在一起，所以肩胛也脱不下来。护肘是软胶材质，摁上去有弹性。电机护腕可以拆卸，就是一个很简单的胶皮软圈。战术腰带连着腿挂枪套的带子也是软胶的，表面黑色，倒是没做旧化磨损涂装。局部卡扣挺精细，但结构都是假的。腿带和腰带之间有一点可动余地，但它们整体是拆卸不了的，无法穿脱。枪套也是固定在挂带上，偏软胶的材质。把手枪放进去看下效果。膝盖护膝和护肘一样，也是软胶，有弹性，有一定厚度，手感不错。脚部和靴筒是分离设计，可以插拔，靴筒也可以拆下来，是软胶材质。表面灰白色的旧化涂装，滚带和拉链都是用胶直接造型的。根部这2撮为了照顾脚部可动做的也很软。脚部整体是一块硬胶件，表面涂装有旧化污渍效果，鞋底也有做旧处理。注意脚踝不是双头关节，是和手腕一样的单头球关。一定记住，当关节调到与身体垂直的时候，脚部可以进行前后可动，这是可动幅度。想要左右接地，绝对不能这样直接掰，很容易掰断。必须先把球关关节平转成与身体接近平行角度，然后再来掰左右接地。这是左右的接地性幅度，这种操作麻烦，但接地角度确实很不错。看武器配件都是塑料材质，3把格洛克手枪，2对战术警棍，1对警棍手柄，3对警棍替换头。这2把格洛克 G26是寡姐的标配武器，枪栓可以拉动，弹夹也可以拆，里边还做了子弹细节。这把单独的手枪是这次系列的新武器，型号河马吃不准，枪身加了红外瞄准器。枪口下面的这个装置有专业的军事玩家可以帮大家科普一下。枪栓也是可以拉动，弹夹也是活的。这是有可动关节可以当甩鞭状态的警棍。每段关节的可动幅度不大，但7个关节同时动，幅度加在一起还是 OK 的。这是正常硬直状态的警棍，手柄上还做了小蓝色按钮，细节不错。比甩鞭每段是少了2小节，这是刚才2款警棍手柄的单独分件，直接插到战术背包上，可以模拟收纳效果。插上后它根部这里还有点可动幅度。替换头一共是3种状态，正常的、电机的、镰刀的和棍子是插拔设计，直接插拔替换就好。2种状态的警棍接口都是通用的，可以随意替换搭配。手型一共是10支，左右各5支。这是握拳手，这对是握枪手。看握枪效果，
这对应该是握棍手。看握持效果，这是开掌造型手，这对左右手手指的造型还是不对称的。这对是半开手指的造型手，用来摆耳麦通话的造型还不错。对比 9.0 配件，黑白两款手型的数量和模具都相同，算异色处理，武器配件的数量配置也一样，也都是铜模共用件，传统的六边形塑料底座。表面白色区域是磨砂质感的贴纸，红色标志和英文区域是在磨砂底层基础上印刷了 UV 的亮面工艺，黑色标准的塑料支架加金属拖裆钩，黑白两款地台支架也是铜模，区别就是表面贴纸一黑一白，其余都一样。最后看下可动因为新战衣的材质韧性弹性很不错，手臂前台可以达到180度，后摆的角度也相当 OK， 手臂平举是90度左右，平转角度也很随意，手肘小臂弯曲角度也够用，这是胸腹前后左右加平转的可动范围。腰腹连着胸部一起前倾后仰的角度也不错，这是左右加平转的情况。双腿劈叉的最大角度也完全够用，大腿根部平转的角度一般，这次腿部前台可以达到90度。因为有臀部造型的遮挡，腿部后摆的角度一般，膝盖小腿的弯曲角度也没有任何问题，与黑色 9.0 是素体共用，它们战衣的基础材质也差不多，所以两款在可动上都不错，也没啥区别。还是拍下说明书，给有需要的玩家做个参考备份。总结一下，仅代表我个人观点，黑寡妇的独立电影虽然有点冷门拉胯，但 HT 近期出货的黑白两款寡姐相对于以往的产品来说还算不错，战衣的版型、素体的体型、可动升级这些方面都能看出厂商的不少诚意。这款雪地战衣寡姐从造型配色上看也算比较猎奇有特点的存在，随着电影角色的谢幕这款产品应该也是 HT 黑寡妇系列的收官之作，如果是漫威寡姐粉冲是可以的，值得纪念一下。那本期就到这里再次感谢大家对河马的支持、鼓励和厚爱，我会持续努力的为大家输出优质的魔玩分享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